欢迎收听小婷姐姐讲故事。你一定可以的。今天点点碰到了一个难题，是跟着爸爸和哥哥去山谷露营呢，还是跟妈妈一起回外婆家？爸爸说，点点是个大孩子了，可以自己拿主意了。上山可以看星星，去外婆家有好吃的，点点选不好要去哪里了。兜兜说，要不跟我们去露营吧，一定很好玩。好吧，我听哥哥的，去露营。点点说，好了，既然决定好了，那就赶快吃完早饭出发吧。妈妈今天可没时间照顾点点吃早饭了。兜兜自告奋勇陪妹妹一起吃早饭。哥哥，帮我剥鸡蛋。点点说。点点自己可以的。兜兜说。哥哥教你，你跟哥哥学。兜兜拿着鸡蛋在桌子上磕了一下，点点也磕了一下。兜兜从破壳的地方剥，点点也学着剥，一点一点的，点点终于剥好了一个鸡蛋。其实剥鸡蛋也不难，对不对？你准备好露营要带的东西了吗？爸爸说，衣服啊，小水壶啊，小毯子啊，绒布小熊。爸爸不帮我整理吗？点点问。可是自己的事情要自己做哦。这些事情点点一定可以的。衣服、小水壶、小毯子和绒布小熊统统找出来，放进那只粉红色的旅行包。真棒，点点！爸爸和兜兜都朝他竖起大拇指。露营地在一个山谷里，下了车后需要走过去。点点走了一会儿，就朝兜兜撒起娇来。哥哥，帮我背一下包。兜兜气喘吁吁地说，你看，哥哥要背包，还要帮爸爸拿东西，帮不了你啊。点点加油，你一定可以的。这时候小兔子递给点点一根树枝，把它当拐杖吧，这样走路能轻松一些。很快他们就到露营地了。大家忙着搭起帐篷的时候，爸爸对点点说，点点，能不能帮爸爸捡一些树枝回来？就在旁边，不要走远。没问题，爸爸。可点点一转身，又去缠着哥哥陪自己去了。兜兜说，我也有自己的任务，我要和小兔子去采蘑菇呢。可没有爸爸和哥哥在身边，我会害怕的。点点小声地说。别怕，小鼹鼠和小刺猬已经出发了，你也一定可以的。爸爸鼓励他。那好吧。点点终于跨出了第一步。点点磨磨蹭蹭地走到露营地旁边，开始捡树枝。捡着捡着，就离营地越来越远了。突然，他发现一只受伤的小鹰。需要帮忙吗，小鹰？点点关心地问。谢谢，不用。今天我第一次独自出门，妈妈说要勇敢，受点伤没关系的。小鹰自豪地对点点说。你真棒，小鹰，我也要像你一样勇敢。点点告别了小鹰，继续向前走。嘿，一群小蚂蚁，它们正搬着碎面包屑。点点好奇地跟着它们，想看看他们的家在哪里。走着走着，点点发现周围一片寂静，他望望前面，又看看后面，
除了一些杂草和灌木丛，什么都没有。小伙伴们都不见了，他也忘了回去的路。点点吓坏了，呜呜呜地哭起来。爸爸，爸爸，哥哥。但是好久都没有人回答。点点哭了一会儿，然后想起了那只受伤的小鹰，慢慢地平静下来。想一想吧，总会有办法的。我刚才走过的路上有狗尾巴草，有小野花，还有一棵很高的树。点点向四周张望着，就在那儿，刚才小鹰就站在那棵树下。点点坚定地向那条路走去。点点，点点，是爸爸和哥哥来找他了。点点飞快地跑过去，一边跑一边喊着：爸爸，哥哥。爸爸，我差点迷路了，幸亏我记起来路上有棵大树，是大树帮了我。点点兴奋地扑到爸爸身上，抱着爸爸的腿大声地说：点点很棒，兜兜也是。所以你们有好多事可以自己做，在没有人帮你们的时候，你们自己可以想办法解决。爸爸很欣慰，一把抱起了点点。兜兜，点点，快来呀，开饭喽！几个小伙伴围在临时搭起的餐桌旁，正准备晚餐呢。爸爸，我们快回去吧！点点挣脱爸爸的怀抱，第一个跑了过去。小朋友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次见。